在倾斜的阳光指引下，落雁岛绿道两侧，我看见浩渺的东湖在不断收敛。蓝色的湖水簇拥着闲散飘逸的白云，也悄悄地聚集到墨山之顶，仿佛清河桥之外的近处便有一方仙境。帆影静谧，舟楫步行，忽高忽低的船舷在水面上收纳浅浅的波纹，钓竿林立，一群戴红帽的垂钓者正在宴请鱼的光临。不远处，一个年轻人把独木舟划得飞快，也许他在湖上捕捉从天空掉下来的那几片散碎的黄昏。但堤岸上垂杨依依，水山笔挺，阳光依然热烈澄明，人们三三两两，或交谈或凝神，尽情享受生命的豁达与悠闲。此刻，一只花斑狗正分享主人的快乐，它无旁若无人，也像湖水一样悠然安静。另一只小棕狗似乎发现了什么，箭一般朝它飞奔。一对年轻夫妇并立在草坪上，他们眼中的甜蜜吐露着生活的安宁。身着黑上衣的妇人右手打着伞，左手牵着的那只狼犬正机警地打量这个世界的陌生。夏日午后的阳光依旧明媚呀，此刻收与放、动与静构成的画面把我的思绪带向远天。我似乎想告诉你点什么，又似乎一切都无需说明。这静好的光阴里才放得下生活的本真。你看吧，这些来自都市的鸟儿已经成为东湖午后绝美的风景，而我则在东湖一隅被疫后重现的故园风情感动得泪流满面。谢谢大家会听。好的，谢谢您的精彩的表演。不好意思啊，